稟夫人，小人本住在蘇州嘅城邊，家中有屋又有田，生活樂無邊。點知個唐伯虎佢橫蠻不檢點，勾結官府目無天，巧取豪奪我家田。我阿爺同佢反面，都慘被佢一棍來打扁。我阿嫲鬧佢欺善，更被佢捉了去唐府，強姦了100遍100遍，最後仲懸梁自殺慘無邊。佢還將我父子逐出了家園，流落到江邊。我為求養老父，只有獨自行乞在廟前。點知個唐伯虎佢實在太陰險，知道此情形，竟派人來暗算，把我父子狂毆在史前。小人身壯健，殘命得流傳。可憐老父嘅魂歸天，只生根難填。為求葬老父，唯有賣身為奴咁作賤。一面勤賺錢，我一面讀書篇。發誓不公明顯，手刃仇人意志堅。從此唐人詩集伴身邊，我永記此仇不共戴天。